老缅大哥叫价100万的料子啊！现在我们要开窗了，看看开窗以后到底值不值100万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料子，来看一下这块料子呢，就是我们在市场上6.1万收过来的。这块料子收过来以后啊，我的粉丝朋友们都留言说喜欢，但是呢，已经被现场来的一位大哥拿下了。厉害！来，大哥，我们要开窗这个料子啊，激不激动？我是相信慧姐的眼光的，肯定是出会涨的这个。不要这样子，我有点压力呀，我的压力比较大呀。来，我们研究一下啊，这个料子再给大家做一下研究。来，我们再继续说一下这块料子啊，8.1公斤的一块摸摸亮的料子，皮壳呢油性非常的好啊，沙的话基本像是那种泥沙一样的那种感觉啊。但这个料子不光是这边，而且整个料子的身上都沙都非常的细，隐约的话已经看到有露肉的那种感觉，所以说这种料子的话开窗是非常漂亮的。这个地方已经被大哥刮来刮去，痕迹都刮出来了。我们收过来的时候，它没有这个痕迹的啊。这个大哥是研究了几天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料子这里是有荧光感的，像这种开窗以后呢，它是会起一点胶感，然后会带一点底色。这里呢有个敲口，这个敲口位置呢也明显能够看到这个料子啊有荧光，而且呢有黄雾层。再看一下这个料子的背面啊，背面这些看的话，它的沙皮都是非常的细。料子的话啊，沙细决定肉细，所以说这个料子只要是整个不变种的话啊，它里面的肉质肯定是都是细的。你看，整个身上都是一模一样的。相信大家都很期待这块料子开窗以后到底是什么样子的。然后呢，这块料子的话，我在收的时候已经介绍过很多，现在的话就不多多的给大家介绍了啊。想看得到前面一个视频去看。现在的话，我们就把这个料子开窗，开窗以后我们再来看这个料子到底是什么样子的，是吧？Later. 料子已经开好了啊！开窗以后，哇哦，太漂亮了，底子很干净啊，而且底色很漂亮。然后呢，这个底子干净，然后起冰起胶。来，我们压灯看一下，压灯看的话，它的底色非常漂亮啊，有点接近苹果绿。但是呢，这个实物的话没有那么绿，只是带一点琴底。然后像这种料子的话，出货以后是非常漂亮的。如果出一条手镯，这个价值是非常高的。料子昨天才开完窗，大哥就激动的抱着回家了啊！现在咱们这个摸摸亮的料子的话，开窗也算是开涨了，因为现在的年轻人都比较喜欢这种底子比较干净、带一点底色的这种手镯挂件的话，都是非常的受年轻人的追捧和喜欢的。好了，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再给另外的大哥们选一下料子，因为这块料子的话，大哥们也非常喜欢。你看，这里有一块摸摸亮的话，也是非常的喜欢啊，给我的一位张哥推荐去吧。然后大家还有什么需求，都可以在评论区告诉小慧啊，小慧都会一一的为你们去盘货找货。